辛苦一些。台湾哦。是。啊，你介绍自己，站在这里，望着那个 camera， 对，把手放在你的胸下面，这样子。自我介绍吗？对啊。介绍自己啊。太太先生你好。好了吗？可以啊，开始了也。太太先生你好，我叫 Pita Lestari， 我今年23岁，我有经验在台湾照顾阿妈，然后照顾阿公5年了。你为什么要去香港呢？我想换别的经验。还有呢？不是想赚多一点钱吗？是啊，我想赚多一点钱。哎，先生，谢谢先生太太了。好，谢谢先生他来。对，你先介绍吧。那边吗？不是，这里我跟你谈一下，聊一下啊。好。你的手不要可以放在这，你的手，对，就是做好就好了，就是没礼貌，是吗？在香港，你要知道，在香港跟台湾通通都不一样。跟基本上就是跟新加坡、台湾、马来西亚跟中国大陆通通都不一样，因为在香港的要求就是比较高。什么都要把老板设第一位。一点不同。你刚刚你介绍你自己，你没有跟老板讲为什么你要去香港？你去香港就是换工作，换一下你的工作环境，就是想赚多一点钱吗？对吗？你想啊？你结婚没有啊？还没。还没啊？你有没有男朋友啊？有没有男朋友啊？有。男朋友在哪里啊？在台湾。在台湾？你在台湾认识他的？在台湾认识他是在印尼？在台湾认识他。那现在去台湾，那什么时候回来他今年3月。今年？3月就回来，那你走？那没关系啊。那见不到你了，那怎么办啊？没有关系啦。然后他再去哪里去工作啊？他可能在家休息大概1-2个月，然后再去台湾。你有没有什么时候打算结婚啊？还没有打算要结婚呢。你不要结婚了，27岁了。是现在的话是先赚钱，赚多一点钱。给谁啊？你的妹妹跟兄弟结婚没有啊？还没。还没啊？他们在读书吗？是啊。谁在读书啊？弟弟啊？弟弟读什么？那个高中。高中还没上大学啊？还没。妹妹呢？妹妹还小。还小2岁。2岁啊？2岁？是。干嘛？你妈妈搞什么鬼啊？因为我妈妈去香港啊。现在你妈妈在哪里？在家。现在有没有打算再去香港？没有吧。你妈妈在香港多久？8年。8年啊？8年然后回去再生个小孩呀？对。哇，搞什么鬼啊？没有算了吧。你去切那个紅蘿蔔吧。好，謝謝。我妹得2歲，我媽啊，啱早8年嘅，點知翻嚟有咗。
睡着了。你记得吗？好了。啊。坐。你在台湾是5年。5年对。多少个老板？2个。2个要分开写嘛。啊，第一次你去台湾的时候是做什么？照顾阿妈。你可以看你啊，不干 BLT。对啊 BLT 啊，照顾阿妈。对啊，照顾阿妈咯。啊。那这样就不算 BLT 吗？我就是问你是做什么啊？不是 BLT 啊。BLT 当然是去做工人，那不是做什么，是做老板。难道谁了咱们这做工人？照顾什么？阿妈。阿妈几岁啊？阿妈84岁。84岁，做了2年，第一次哦。第一次做3年。第一次做3年，对，是照顾阿妈87岁，然后呢？第二次照顾阿公。第二次照顾阿公，都是在台北吗？不是，在那个高雄。第一次是在台北，第二次是在高雄。照顾阿公几岁啊？阿公83岁。83岁，你走的时候他还在吗？还在。为什么他没有叫你继续你的合约吗？不要了，因为那个合约是不一样的。我本来是照顾阿公，对不对？然后那个在家里只有我阿公还有老伴3个人嘛。然后阿公在合约的时候，阿公没有中风啊，可是我到那边，阿公什么都不能动，然后在家里很多人嘛。所以我做2年，然后我就回家。哦，你去的时候阿公还没中风，就已经是这样子了，躺在床上。哦，你去的时候他已经躺在床上了，然后到了最后了，为什么？他怎么样？太多人了。对啊，很多人啊，就是有。为什么那么多人？本来就是你跟老板这3个人啊，为什么突然间会很多人？是不知道这样子啊，然后我跟中介一直说为什么这样子，我要换老板，然后中介都一直说好，忍耐，做到2年，然后我回家。哦，是这样子。那第一个老板呢？第一个老板，我看你就是在2010的时候你回印尼去，对吗？对。你待了多久啊？3年。不是，待了多久在印尼？在印尼就是没有多久？就是差不多5个月吧，5个月到6个月这样子。哦，再找老板，那为什么你第一个合约没有续啊？没有继续啊？为什么？没有再继续约吗？没有。为什么？就在那边太多人了，然后太累了。因为那个一天最少要抱阿公，差不多6次是8次，没有办法。第一个我是第一个老板。第一个是3年才，做3年以后你走嘛。因为那个他的阿妈的女儿有带阿妈去那个美国。哦，是这样子，那你回印尼去，还在找另外一个老板，是这样子。是。哦，那你男朋友做什么在台湾？在工厂。哦，在工厂是不是赚钱多一点？是。多少钱呢？差不多那个看有没有那个加班，可是如果每个月的薪水跟那个一样啦，跟外劳这样子一样，可是看那个工厂好不好，然后有没有加班这样子。如果加班呢，大概多少钱？大概。印尼钱。他每个月都差不多。印尼钱。印尼钱。8 juta lebih， 大概差不多这样子吧。如果8000。台币的话28000。28000台币。哦，8000块，对啊，差不多8000。差不多8000。对，很好哦。所以他才再回去。对。哦，是这样子，没有打算去韩国吗？韩国也不错。之前他一定报名了到韩国，可是那个他说等很久啊，他不要等啊，然后。那他会讲国语吗？会。那好。好，你告诉我，你去香港以后再见不到他了。那你告诉我，你喜欢照顾阿公、照顾阿妈，还是照顾小孩？照顾阿妈。照顾阿妈。但是因为我看你长得比较高大，
我看就是喜欢哦，照顾阿妈我就先帮你。如果是照顾阿公没问题吗？照顾阿公可以啦。如果阿公是不会动呢，怎么办呢？你要帮他。你在台湾的时候就是照顾阿公吗？对对对。阿公不会动，你要帮他洗澡吗？对吗？有。不会动的可以。其实如果你在香港，你是照顾阿公啊，如果他们都不会动的，你做得好，老板不加你的工钱，知道吗？好。但是你一定要做得很好嘛。好。那你怕不怕狗啊？不会。不怕。不怕。你有姐姐妹妹呀？在香港吗？只是那个。不是亲姐姐，不是亲妹妹，不算啊。不算啊。不算啊。在香港打工很辛苦，你要知道。好。你怕不怕？不会了。衣服要用手洗的。好。有那个洗衣机也不可以要你用，你要用手洗，怕不怕？不会。擦地板一定要用手，不可以用那个地拖。好。没问题吗？没问题。如果老板没有房给你睡，要你睡觉客厅，要睡着沙发，可以吗？不可以。要想一想。不可以。不可以啊。不可以。但是如果你照顾阿公，可能你要跟阿公一起睡觉。对啊，不是一起。我知道是在旁边。对。不是一房间。对，他在这边，你在那边。哎，我知道。你知道，不是一起睡。如果老板的房子很大，3层楼，6个房间，3个厕所，如果只有你一个人可以吗？怎么样？3层楼。3层楼。对啊，6个房间。6个房间。3个厕所。3个厕所。只有你一个人，可以吗？只有我一个人在那个打扫这样子。对啊。可以吗？可以。可以啊。如果老板有2个房子呢？很小的房子。可以，不是一样吗？不放假可以吗？可以。可以啊。你告诉我你喜欢哪一个？这个你喜欢哪一个？你喜欢哪一个？花你男朋友去了哪里啊？花就是，怕手啊。放回去。你吃不吃猪肉啊？我不吃猪肉。你不吃猪肉啊？如果老板叫你尝一点，你可以吗？要试试那个味道。很多。没有问题。没问题啊。因为其实现在很多穆斯林在香港，当然香港已经不是吃猪肉。你可以尝一点。如果有可能你去到香港，你就爱上吃猪肉。哎呀，猪肉那么好吃，虽然没有拉肚子，很好啊。真的啊。是啊，你可以尝一点。其实如果你吃了猪肉以后了，你也比较白。对，很多人跟我说这样子。真的啊。是哦。真的。你去香港，你看一下，他们都是白白的，就是他们偷偷吃那个猪。哎呀，是那个叉烧，是那个叉烧。那个香肠吗？不是，那个 BBQ pork， 什么叫做叉烧？我们就是中国人才有，叫香港才有很好的。没关系的，就是看你手了。看你手。转。好，谢谢你啊。好，谢谢。这样就好了吗？可以啦，等一下你别走哦，我给你那个合约去签名啊。好。你在外面等一下哈。好。